奶奶今年90岁，养狗30年，从来没有病死过一只狗狗。因为奶奶有句养狗老话一直记心中：狗咳喘要完蛋。养狗人要耐心听完奶奶这句老话的意义，关键时刻保狗命。春夏换季，狗狗很容易出现呼吸急促、倒吸气，甚至出现小猪叫，这是狗狗咳喘了。主人如果稍不留意，会慢慢恶化，出现咔咔咔的咳，想咳也咳不出来，嗓子就像卡了根鱼刺。这就是狗狗感染了传染性很强的呼吸道问题。有这种情况的小狗很快就不行了，这个情况去到宠物店，没有大几千是下不来的。今天奶奶教你一招，3-5天狗狗就能活蹦乱跳。养狗人点赞转发，以免划走找不到。我们只需用毒液清给狗狗灌服，大狗1天2次，小狗1天1次，3-5天就好。平常健康狗狗喝还可以提前预防。奶奶这个方法已经帮助了太多狗狗，学会的家长可以提前给狗狗备上几瓶。